现在镜头里边这一盆桃蛋啊，这边有那3个枝干是根系出现问题了。因为我给它进过盆以后呢，它的叶片还是软的。后来我发现这个位置呢，这个地方它的根系就是已经是干枯了，我用手捏上去它就是非常的软，想给它砍头了，或者其实应该给它拔出来，因为它这边这盆桃蛋是拼种的，有好久的时间它一直是这个叶片是软软的，所以我想就给它这边砍头，就先不拔出来，给它剪下来。那它的根系是完全萎缩了，可以重新种，因为它这边这个根是它长出7根根来了，它上半部分的根是好的，下面是这个已经是萎缩了。这边这个也是这样的情况，你看它中间这个枝干上是这颗可能都不好了，可能也不好留了，这个也剪掉它。就是其实多肉植物控养的时间久了以后，就会容易出现这样的问题，根部萎缩，然后你看这边长气根了，它在自救呢。其实这一个可以给它再种进去，因为它已经有根了。这边我再给它剪下来看看，这个地方看看根系是不是好的。也不好了，其实都烂了。那我想再给它剪一剪，然后留一部分。这根也不好，可以再给它种下去，因为它上半部分的根是好的，再可以种到里面，或者就不要了。我这个就是不想留它了，不好了。然后就剩下这样的一个形态了，不好看了，就显得非常的孤单。这根应该给它拔掉，等一会儿拍完视频我给它清一清。那我们就顺便过来看看我这边还有2盆桃蛋，也是腰装的，养护了时间很久的了。就是可能有点缺光照，颜色还有点淡呢。这边有一些气生根，想给它清一清。还好吧，这个造型我比较喜欢，它旁边有一个侧枝飘出来，就是这一盆，它是在夏天给它放在了院子那边，就通风不是太好，就导致它底层叶片消耗的挺多的，然后到了秋天就恢复状态了。这一盆桃蛋跟刚才那2盆是一样的，都是夏天放在院子那边露养，结果是通风不好，导致它叶片消耗的很多，还有点徒长。那边院子那边缺光照的，就是不如在露台这边，所以它的那个，你看它的杆子就长得长长的。等到明年夏天就不把它放在院子那边了，就放在露台这边露养。所以我刚刚展示的第1盆呢，它有可能就是因为在院子那边通风不好，导致它的根系萎缩了。
再来看这一盆，种在一个新中式骨盆里的一颗桃蛋，造型也非常漂亮。因为这一盆是夏天在我这个北露台过的，所以它就颜色好看，而且呢也没有像刚才那3盆掉叶片呀、徒长啊，状态很好的。造型我也非常喜欢的，颜色又很好看。因为这一盆是放在花架上层了，刚才那三盆呢，我给它是放在花架下层，所以就有一点缺光照。你看这边这个叶片还有点晒伤，桃蛋这个状态就是全状态的了。这一盆桃蛋已经控成短圆肥的样子了。看这一盆腰桩啊，杆子都长得好长好长啊，就说明之前是缺光照过，徒长导致的。但是它这个叶片的颜色很漂亮，桩形是很妖娆的，很随性的，但是也不失美感，也还好的。还有个小猪在陪伴着他们，其实也蛮好看的。这个桃蛋的叶片是真正的短圆肥，很妖娆。我想到明年如果它的叶片还是这样的短短的，就是给它稍微的适当的施一点缓释肥，让它再长大一些。现在这个样子就很漂亮。看这一盆桃蛋，这盆桃蛋记得是我夜叉繁殖的，短圆肥的。记得夏天呢，它还出现过季节锦，现在它的锦完全消失了，很漂亮的。这一盆造型也好看，花盆也漂亮。桃蛋这个品种上全状态就是这样的一个粉粉的颜色。他们说桃蛋有在南方地区呢就很难度夏，所以有很多花友就放弃这个品种了。这一盆桃蛋的造型是我最喜欢的，非常的漂亮。只是有一个遗憾的是，在今年的初秋被鸟叨到了。那鸟吃到这个叶片，能够看到它那个有缺失的痕迹。然后这边的叶片呢，也是被它给就是吃掉了2个叶片，被我给都撸掉了，所以导致这边这个飘枝就整个株形就不是很周正，不是很完整了，有缺陷，它有瑕疵了。不过还好的，这边这个叶片呢，等到它后期消耗掉，然后这个还能再长大的。我在这个北露台露养多肉大概有3年的时间啊，就很少能够遇到有鸟过来侵袭我的多肉，只是在去年我遇见过有鸟，就是2只鸟在我的露台他们在就是打架，然后就弄翻我的多肉了。
但是它并没有吃我的多肉。然后在今年初秋，就是他们会来吃我的桃蛋，吃我的桃蛋是第一次遇到。那我听他们说鸟是喜欢吃桃蛋的，难道他们是喜欢圆滚滚系列吗？喜欢这个造型，真的很漂亮。我这里还有一盆花口气心里边种的一个飘枝腰装桃蛋，这个也是够妖娆的了，杆子这样的长。不过这个造型我觉得也还好的。我的桃蛋就是今年夏天在露台上度过夏天的这几盆呢，就相继的被控成这种短圆肥的样子了。哦，这个小叶尖还有点红呢。这里还有一盆是奶瓶器型里边的一颗腰装桃蛋。好看吧？我觉得这个造型也还好的。你看它中间就是盆口这边的几个侧芽呢，也长大了好多。这一盆呢不是桃蛋，是桃美人，它们也叫橙雪球。你看桃美人的颜色上到全状态是这种橘黄色，桃蛋是那种粉粉的颜色，就是呈现全状态的样子是完全不一样的，颜色不同。这个叶片就是有点软，可能是根系不好。你看也喜欢长，就是喜欢长侧芽的。短圆肥了，就是已经完全呈现这种短圆肥的样子了。在初秋的时候是淋过几场雨的，所以它的叶片是胖胖的。